11月12日，由梁乐民导演、王丹妮、古天乐、杨千嬅主演的电影《梅艳芳》全国上映。电影从梅艳芳四岁登台开始，到最后经典金曲演唱会上和观众告别，讲述了梅艳芳短暂又灿烂的一生。电影创作耗时六年半，忠实还原了梅艳芳身上发生的故事，剧本扎实，镜头细腻，演员表演可圈可点。电影中还精准还原了从上世纪六十年代到千禧年后，香港不同年代的城市变化和人们的精神面貌，丽园游乐场、丽舞台等重要场景也在电影中得以重现，制作非常用心。但更能打动观众的是，电影一方面通过王丹妮的演绎和大量真实素材，让梅艳芳再次出现在大银幕上，每一场梅姐出现的戏份，想起她的歌声，都让人忍不住飙泪。另一方面，透过梅艳芳起起落落的一生，电影将梅艳芳的豪爽仗义、坚韧不拔，以及香港演艺圈前辈提携后辈的精神内核悉数表现出来，让观众收获共鸣和感动。电影创作不易，作为传记电影，梅艳芳的拍摄更难。在此之前，监制姜志强、主演王丹妮、杨千嬅到深圳路演，借此机会我们给三位主创做了专访，他们畅谈了历时六年半的幕后创作。电影《梅艳芳》由安乐影业出品，安乐总裁姜志强是资深电影人，在影坛打拼多年，近年来推出过《捉妖记》《寒战》系列等电影。他和梅艳芳没有合作过，但两个人有一段不得不提的缘分。2003年，张艺谋筹备拍摄《满城尽带黄金甲》，通过老朋友姜志强联系梅艳芳，想邀请他出演其中一个角色。但当时梅艳芳已经确诊癌症，最终没能参演，但张艺谋和姜志强一直将这个角色给他留着，直到梅艳芳去世。这是个谁都无法避免的遗憾，但重情重义的姜志强始终将和梅艳芳合作的承诺记在心里，于是拍摄梅艳芳的传记电影就成了他兑现承诺的心愿。那为什么等了这么多年电影才问世？采访中姜志强坦言，早在2009年他就尝试启动电影，当时找了两个不同的编剧，都因为难度太大没能完成，而且也很难找到一个合适的演员出演梅艳芳。到了2015年，姜志强和导演梁乐民合作了两部电影，他发现梁乐民是个很出色的编剧，并且做事专注，拍电影不求快，也不追求高票房，是拍摄梅艳芳的最佳人选。面对这个项目，梁乐民也投入自己的感情，他甚至连剧本创作的费用都没收，并承诺姜志强一定会拍好。但剧本创作比预想中的更难，